原标题：巴铁发动反击行动，一定要打掉印度空军的幻影。最近巴基斯坦击落了印度人的飞机，还俘获了他们的飞行员，也是巴方第一次击落印度的飞机，完美的一次防御行动。巴基斯坦方面随后又发起了反击行动，印度则声称成功的驱逐了巴方的飞机。但是我们也可以看到了印度飞机坠毁了，这已经是印度坠毁的第6架飞机，可见巴方也是为了报一箭之仇，还主动出击了。巴基斯坦空军也不是软柿子，他们主动出击就是要找到印度空军的幻影2000，和印度空军的幻影2000较高下。法国制造的幻影2000是印度最好的飞机，1985年投入使用，被印度人称为闪电飞机，而且是可以发动核打击的飞机，一架飞机可以携带6吨重的武器。这是巴基斯坦的主要的空中对手，最高速度为 2.2 马赫，战斗半径1000英里，可以携带各种导弹和外挂油箱以及外部油箱。早在20年前，印度的幻影2000就是印度人的王牌武器，还使用激光制导炸弹摧毁了巴基斯坦人的仓库。巴基斯坦是恨之入骨，一心想找到这架飞机，便把他们歼灭掉。如果能成功的歼灭这架飞机，算是复仇成功了。